到医院了，好了，刚好了一天，现在好像是减轻了，然后昨天又加重了。临床上，我接诊了很多支原体咳嗽的小朋友，我发现孩子现在咳嗽短的有1个多月，咳嗽长的有1年到2年。在治疗过程中，以下几点是大忌，如果不遵循的话，小朋友咳嗽就会反反复复，甚至越来越严重。第一点就是乱用药，小孩子一咳嗽，家长一紧张，就跑到药店去买止咳化痰的药。其实支原体感染的小朋友，止咳化痰的药是不对症的，有的止咳化痰药还偏于寒凉，会损伤小朋友的脾胃，甚至会加重支原体咳嗽。第二点就是支原体咳的小朋友一定不能受寒受凉，夏天的时候小朋友不能长时间吹空调，尤其是一出汗就吹空调吹风扇，这是大忌。如果继续受风受凉的话，会加重小朋友咳嗽的一个程度，甚至在止咳之后，如果不注意保暖的话，小孩子咳嗽就会反反复复，千言难愈。第三点就是家长不注意忌口，看到小朋友咳嗽好一点之后，又给小朋友吃寒凉的东西，尤其是夏季来临之后，看到小朋友咳嗽好了一点点，就马上给小朋友吃冰西瓜、喝饮料。因为支原体感染的小朋友本来就脾胃比较虚寒，如果吃了凉的话，会加重脾胃虚寒的程度，小孩子咳嗽就会反反复复，寒邪就排不出来。所以孩子感染支原体之后，一定要注意我说的日常护理，否则孩子的咳嗽会越来越严重，然后找专业的中医师辨证论治，对症用药，才能够断根。